给哪个？巴尔采，滚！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耍下这个突击哈士奇，走。好，我们今天专门来看一下这个突击哈士奇的密钥啊。为什么叫它哈士奇？玩过它的小伙伴应该都知道啊，它在没有握把的状态下，这个密钥发出的声音，还有联动枪的时候的呜那个声音，就是哈士奇啊。你要说它是狼呢，的确也是，但是怎么听你都觉得怪怪的哈。然后讲一下这个，其实搞了2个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本来是想要个闪耀带握把的，大家知道，其实有带握把的很难淘得到，而且成色好的很少。我淘这个的时候呢，那个小兄弟他不单卖啊，憋着我又搞了一个带盒的，看一下这个盒子里面拿回来是怎么装的，大概是这样的。有盒的情况下是一个密钥，然后一个说明书，加上这个握把。然后它的那个绝缘条都还在，这个成色都很好啊，我比较喜欢成色好的玩具。讲一下它吧，然后打开以后啊，它这个地方的立体的这个榔头，其实我个人比较喜欢，做的蛮漂亮的。如果是懂涂装的小伙伴，其实把它重涂一下，感觉还会漂亮一点。握把啊，背后2个按钮按住就可以取下来。啊，取和装的时候都会有声音，我们待会儿装的时候再听一下。好，我们可以先听一下哈士奇的声音，有听到吧？呜呜呜！只有2个音效，它每一次都会呜呜一声。好，我们把它装回去。按动这个按钮和按动这个密钥上的按钮，实际上效果是一样的，都是触发它的音效。只是在有握把的状态下，它就没有了哈士奇的那个叫声，因为它在这里有2个模式，所以它去联动枪或者是联动01的那个飞电驱动器的时候，也会有2种不同的音效，所以这个视频看起来就会相对长一点。我们尽量把它的音效都展示完。好，我们先用这把枪啊来完成变身的音效。好，然后是必杀。好，你们有听到，在这种状态下，它就没有那个哈士奇的声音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握把取下来，我们再听一下。必杀。最后想给大家讲一下什么，就是有握把的情况下，你不授权，也不是叫授权嘛，你不按这个按钮，就是直接插到枪里面去完成，变身的音效是有变化的。然后完成完以后啊，你会发现还有一个问题就会出现啊，我们来看什么问题。
那我并没有按这个密钥上的按钮啊，我直接按这个枪啊就有音效。很奇怪，对吧？而且在这个时候你按密钥就没有用了，看到没有？按密钥反而没有音效了啊！我不太懂这个是什么原因，因为在这个说明书上面好像，说明书上啊，其实也没有专门去讲，它讲的都是正常的玩法。但刚才我们这种不去那个触发这个密钥上面的音效插进去，这个就是真没有看到过啊。所以呢，就是这个样子。好了。和01那个非电驱动器相关的一些音效呢，我们找机会啊，找一期专门去做一个大的密钥的合集，再分享给大家。好了，这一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下期再见。